这就是我们搭载了 AI 芯片，嵌入了 DeepSeek 大模型的数控智能机床。总的来说，就是一个智能底座，2条数字主线，3个智能子系统，加入了人工智能预测、理论模型和大数据模型相结合，预测精度大幅度提升。